配张惠妹嘹亮歌声，林忆莲和阿妹合唱《也许明天》，凄美又壮阔的情感夺下最新一季歌手冠军宝座。出道超过30年的殿堂级歌手林忆莲，用她的歌声说故事给你听。带着淡淡惆怅语气，道出女性一份细腻的孤独感，这是林忆莲帮每一位渴望被爱的人唱出的心声。除了华语天后，天王萧敬腾及狮子合唱团也来助阵。选秀节目中亮眼新人辈出，22岁哈萨克选手迪玛希唱 Vitas 代表作一夕爆红。节目还重金礼聘彭佳慧、光良等等华语圈实力派歌手参赛，让比赛更有看头。记者陈子芬、张彦成台北报道。